主料苦瓜一根，辅料芝麻酱一大勺，蚝油一勺，米醋一勺，白糖一小勺。准备时间十分钟内，制作时间十分钟内，苦瓜洗净，对半切开，再对半切开，等于切成四块，用刀把白色的内瓤尽力去掉。苦瓜切斜条，锅里放水，加点盐，烧开，水开后倒入苦瓜煮水，断生即可捞出，将所有的调料拌匀，浇在苦瓜上即可。烹饪技巧：冬天吃苦瓜不必过凉水，夏天可用冰水浸泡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